八个养性穴位。中医认为，人体有很多穴位，其中有些穴位通过按摩可起到助兴养性之功效，这些穴位可以被我们称之为养性穴。掌握了这些养性穴位及按摩技巧，既享受了幸福，又能达到养生之功效，何乐而不为？强壮肾气，按摩肾俞穴。肾俞穴在腰部第二腰椎棘突下旁开 1.5 寸处，左右各一个。这里是肾经的主要穴位，经常按压可以强壮肾气，增强肾的功能，尤其对月经不调、性冷感有帮助。提高性欲，按摩天柱穴。天柱穴在颈部后正下方凹处，后发际正中旁开约2厘米左右即是此穴。使用拇指按摩此处。后脑至颈部属于性感带，如果爱抚这里的话，会让女性有一种触电般的酥麻感觉，能充分达到前戏的效果，唤醒性感觉。按摩膈俞穴。膈俞穴在肩胛骨和脊椎骨之间，左右各有一个，可以用指压的方式促使血液流通，也可以用手指按摩膈俞穴，能帮助身体性爱感觉尚未发达的女性产生一种难以言喻的快感，增加性感受力。按摩承浮穴。位置位于臀部横纹线的中央下方，这里是性感带最为密集的地方，指压时可以用力些，主导生殖器官的神经从此处经过，经常按压可以强化阴道的收缩力，增加对性的感受力。所以中医也利用刺激这个穴位来治疗性冷感，平衡性能力。按摩命门穴。命门穴位于腰部后正中线上第二腰椎棘突下凹陷中，约与肚脐在同一水平处，用拇指按住命门穴，以感觉酸胀为度，揉动数十次。按摩命门穴有催情的作用，能改善性冷感，平衡和恢复性功能，还能有效地延缓衰老，推迟更年期。健体补益。按摩商阳穴。位置位于食指靠拇指一侧，在指甲角正后方2毫米的地方，这个穴位位于大肠经脉上，经常掐一掐这里，能旺盛大肠经的气血，调节消化道功能，加快人体新陈代谢，对身体有强壮补益的作用，减轻不适感。按摩中府穴。中府穴位于人体的胸外侧部，与第一肋间隙平行，距前正中线6寸处。中府穴是肺经上的大穴，经常按摩可以顺畅肺的经脉，有丰胸的作用，还可以强化淋巴循环，减轻胸闷、肩背痛，防性欲下降。按摩委中穴。膝盖后方的穴道主导生殖器官的神经延伸到这里，用手指轻轻按摩委中穴位，能提高女性的性亢奋度，同时对缓和紧张情绪引起的性欲下降特别有效。